今天给大家介绍 Induct Smoke Detector 的安装和作用。开始啊，那么这个 Induct 的 Smoke Detector 呢，它主要功能就是说是呢，检测你整个furnace 就整个循环系统里面的是否有烟气。那么有烟气呢，证明也就是你有火灾隐患。那么当它检测到火灾隐患以后呢，会把你整个系统给关闭掉，那么防止进一步的扩散你的火情。因为如果你的风扇继续工作的话，会给着火你的供氧，那么它就会加速它的扩散。那么这也是根据那个 Building Code 的要求说必须安装的，尤其是在那个出租房里面。那么大家现在看到的呢，这个就是 Induct 的Smoke Detector 它是安装在Supply 的那个端口的。那么当它检测到你整个气流通过有那个 smoke 以后呢，它就会把它整个系统给关掉了。那么如果大家对 Induct Smoke Detector 有需求的话，欢迎来电咨询。